所以要来看就是四年无起价，这电影院的这個公路客运啊，讲后个月要开始来起价咯。啊，平均起的这程度是这13%，啊，算算下当讲是这台东到花莲啊，这一段起了上济。啊，不过11月13、30号进前，交通部的专家来补助这起的介绍，和这客运业者。客运已经四年无起价了，业者向公路总局反映成本变悬，希望起价。经过审核，客运票价后个月开始起价，平均起幅13.86%。民众上车的时候，纵使投线的哈，他还那个他们有设备会列印一张票根，哦，这张票根在今年的11月30号之前，我们都把它视为这个政府来同意的这个负担的部分。照着公里数起伏无同款，当旧年花莲到台东来讲，票价一口气起74元。不过，即届全台湾超过1000条路线的客运费用起价，11月底之前政府的专业补贴，所以在此之前民众未感受到起价。到12月1号开始，政府干那补贴电子票证搭车的民众差价，到时阵付现金来坐车，就要负担起价费用。我都用加值卡，所以没有什么差。有一点。虽然电子票证的使用愈来愈普遍，不过目前南北使用的票牌无同款。如果民众往来南北来坐客运，可能要使用无同款的电子票证，非常不方便。所以公路总局嘛研究，全省客运的车上机改作是全部票卡会当使用，预估3年完成。记者怎报道？